今天我们来到美浓，美浓有很多特色的小吃。手之间的红木瓜乐入馅，咸甜中引出了木瓜香，很是对味。古早味粉浆蛋饼一定要加酱油膏哦。美浓路边小吃，隐藏版的美食有卖插桂、芋头桂、甜糕、板条等。白色的插桂是咸的，里面有萝卜丝、油葱酥、虾米等。绿色的插桂内馅差不多，但是是咸甜的。还有芋头桂，里面的芋头块咸甜咸甜的，很好吃。东门冰果室店里也是杂货店，坚持传统的清冰配方及现煮的配料。综合清冰里面有木瓜丝、绿豆、红豆、花生，底层有香蕉清冰。甜不辣，现点现炸，要趁热吃才好吃哦。冷掉会有一点暖暖的。云南李家米干，这间小店隐身在小村落里，米干是用再来米制作而成的，和板条长得差不多，但是口感不太一样。小碗的干米干，店里的大碗面很大碗哦，招牌米干还不错吃，单吃比较清淡，加老板自制的辣酱很对味，辣酱不会太辣哦。辣
酱花椒香，整个很开胃。卤菜豆干很特别的口感，就觉得少点酱油膏。椒麻鸡腿，这是炭烧熏肉，跟泰式的椒麻鸡腿不太一样。第一次吃熏肉的鸡腿，味道有点重，有点接受不了。喜欢吃炭烧熏肉的人可以尝试看看，这罐辣酱超想买一罐回家的。美浓名家板条，店面前面有停车场，板条有分汤板条、干的板条以及炒板条。今天点的是炒板条，炒板条比较香，比较入味。到美浓一定要记得吃炒板条。贡丸汤，美浓江西外省面，面是老板每天早上亲手做的，看到大家都点外省面、牛肉面来吃，今天想说吃点不一样的，所以点了猫耳朵麻酱面。猫耳朵麻酱面，麻酱很香浓，应该也是自制的。这间面店离东门楼很近，入味。软烂，海带很 Q， 甜不辣，超暖的。馄饨汤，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哦！谢谢你的支持，拜拜。